10月26日晚，李宇春2013 WAMI 演唱会上海站在奔驰文化中心内如约而至，忠实的玉米们更是早早地来到现场支持春春，全场几乎座无虚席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李宇春的父母当晚也是特地赶来观看女儿的演唱会，以实际行动为春春加油打气。伴随着台下观众的欢呼声，李宇春走出了旋转台，身披黑色斗篷显得意气风发，以摇滚舞曲《快乐颂》躁动开场。你快乐吗？随后 Happy Wake Up, Loving 等火辣曲目都是让全场观众热血沸腾，而春春更是随着舞蹈演员玩起了跑酷表演，一会儿跑上二级舞台的升降台，一会儿又在栏杆处与舞者卖力互动，着实让歌迷们为他捏了把汗。整场演唱会的音乐分为摇滚舞曲、复古爵士、不插电、funk 和工业摇滚五个部分。在第二部分复古爵士中，李宇春则换上了粉色西装亮相，继续她的快乐主题。而玉米们也伴随着歌声挥舞着手中的荧光棒，将场馆装点成壮观的黄色海洋。谁的照片自那中年变那中年不会成年，要站着